样。哦，其他地方，其他的卢凯族的聚落可能也有瓦扎比。哦，老师要分享的是卢凯族的瓦扎比。瓦扎比其实它很好的地方就是说，我们在扎比在等待的时候，就会有经验的长辈，不管他是猎人，还是对部落的文化很了解的，哦，或者是对部落的男人有意见的，哦，都会在我这边等待的时候去讲出来。刚才我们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大家都会带你自己的捞里，有的带芋头煮好的，有的带地瓜，有的带马克白浪花生，有的带小小的阿拜，有的带那个，反正都是吃的。到的时候全部摊开来放在一起，在等待的时候，平分，就很像我们狩猎文化里面，我们要分的肉，要分的那个部位，都是摊开来。摊开来的原因，重点是什么？你在那边把那个槟榔树给它拉到后面，你就坐在槟榔树上面。重点是什么？为什么要摊开来？代表什么？代表这是公开的、公平的，大家有看到的才算数，懂意思吗？所以我们去扎比的时候，都会从家里，你看，等会我要带我的捞里，我要跟大家分享的，然后等着长辈轮流分享除了分享食物以外，因为很辛苦，也要分享经验，甚至于像这几年我们神山的扎比的等待过程。轮流就是跳勇士舞，轮流领唱，轮流齐唱，所以哥哥他们都很会唱，因为一直等，你没有学习做事情的话，没有安排事情的话，大家会无聊，慢慢的，哥哥他们有在去跟五木打猎，去练习走路，去看，可能他们有些人就配，你们去看陷阱，看我们的山林有没有给我们不赖，有没有给我们山场。有的话就是我们大家一起分享，隔天跟部落的很开心的分享，还有这个扎比，还有我们的嘎巴番呢，我们的小米酒，我们的阿拜，所以女生在做阿拜，这些都跟我们的小米祭都有关系，从瓦扎比一开始，其他才是真正的，后面做的事情才都是真正的，这就是我们很重要的，这个叫做什么？瓦扎比。叫什么？瓦扎比。是从你可以开始走路之后，你最好就是参加这部落最重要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环节，跟大家，你看了我们做的每一个工作，请问是一个人做的吗？是大家同心协力，对，所以他最主要在强调的就是说，我们的部落就是要像做瓦扎比一样同心协力，一起分工。有几个人去拿不了，有几个人去拿阿杜，有几个人去拿的这些石头。我们这些男生跟1到6年级，这些石头你们是不是都有拿？有拿的，有跟老师去拿的举手。有捡石头啊，对不对？大家都有嘛，手放下。有跟老师踩那个不了的举手。有些有，有些没有，好，手放下，很好。对啊。那个木材还有拔子，你们刚才都有拔草，对不对？老师也有拔草，所以我们都是一样。当男人都坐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是只有比较大的哥哥跟弟弟，然后我们的工作都是要一起做。所以你要在瓦扎比在男人的社会里面，你要懂得察言观色，你要注意看现在是什么时间，现在要干什么，五木在讲什么，长辈在讲什么，下一个动作是什么。现在的卢凯族小朋友越来越少那种让人家一看这个小朋友怎么那么屌，他怎么知道那个老人家下一个动作要做这个？他怎么知道这个改屋他要做这个动作，他先去帮他准备好了。就是当男人在一起的时候，这些都是训练。打个不了，这个吗？那个吗？拿对了，不了，马刀啊，太大了，马上处理。老师为了要接你们，这样跑来跑去准备的东西，没想到我开娃娃车下来，我的刀2、3把都在车上，我就不好意思刚才那个五木了，因为瓦扎比最主要你就穿蓝比底跟配一个刀子，你随时都要用到刀子，懂意思吗？所以有刀子就是说我们在做的这事情是男人的事情，
有轻松的时候，有严肃，所以你要给我很专心。老师在讲的时候，啊，前几年你们大哥哥他们有点调皮哦，在扎比的时候，直接全部集合，就跳勇士舞到早上，轮流领唱，不会唱的想办法教会，就这样而已啊，对不对？你当下如果你做好你的工作，你就不会被人家说啊，你为什么那么偷懒？你为什么那么懒惰？那老师在讲，你还在那边打，就是这样就不对了，懂意思吗？哦，永远记得，男人一起做的事情，不能比别人还落后。如果你比别人小，但是你要注意看，然后你就会知道哦，那个叔叔怎么知道下一个要拿这个东西？他怎么知道下一个？因为他也在看，然后他也在问，甚至老人家在讲要拿什么，不是他就过去了，不是又来了，马上很快，而不是这个嘛那个嘛，这个都是娘娘腔在讲的话，你们想当娘娘腔吗？不想嘛。哦，好，男人的事情把它做好，该放松的时候一定有放松。哥哥他们也常常去里里站玩水、跳水、烤肉，还去看一起去看陷阱，一起去采竹子，多快乐啊！又可以学习传统文化，又可以玩耍，又可以放松。该严肃的时候就马上严肃。我们要练习的就是这个，懂意思吗？懂。就不用老是在大人面前这个，哇，都讲过一次了，为什么讲嘛来听不懂？私底下是不是要偷偷的，就是揍一拳？人家为什么一直玩？虽然是1年级而已，1年级就要很懂。有一些老师在讲，今天这是我们的开始。瓦扎比，你就要参加瓦扎比的时候，在讲男人的话跟男人事情的时候，就小心啦。哦，就是你不懂，你就是学习，你不要就什么都不会，然后你就一直在玩耍，知道意思吗？知不知道？知道。知道哦。哦，所以瓦扎比他不单单只是做这一个东西，做这一件事情，做这个祭典或做这个占卜或者做这些流程，他最重要的是说，在等待的过程中，有长辈会去跟部落的人。你的缺点，你今年你很像最近常常喝酒，你很像常常没有再去工作，你要加就男人的话都拿出来讲了。哦，只讲缺点。没有再讲优点了，因为大家都在努力生活。讲你的缺点是在鼓励你，懂意思吗？哦，一个真正男人就要面对自己的缺点。我常常就骂咋不要死，他一直讲话，从头到尾一直讲着。有一天他就改，就看他什么时候改，他就真的会变男人了，因为他已经知道了。是那样。老师已经讲过很多次，我应该不是要这样子。我应该马上去怎样？我应该要马上怎样？每一个人都被老师讲过了，因为老师永远都是用卢凯族的男人在跟卢凯族的男人讲话。虽然你们是小朋友，但是小朋友也有玩耍的时间。但是真正在学我们卢凯族的东西，请你要把持精神，去听老师在讲的到底是什么。哦，尤其是我们一起做的事情，懂意思吗？懂。哦，好，那我们就准备过去，我们就喝那个。我们的部落的姑娘帮我们准备的凉水，然后看到他们说：“哦，沙包拉玛俩哩，这样预备起，沙包拉玛俩哩，拉玛俩哩就是姐妹们，各位姐妹们、姐姐妹妹们，哦，沙包拉玛俩哩，懂吗？要讲哦。哦，好，那我们就过去，慢慢过去哦。等一下我们就过来看，我先处理一下。